主委，那个国民党就是为了反制民进党的罢免案，就是祭出以罢制罢。那党中央新会期定调就是法案会期，然后抛出核能、研议等多项民生法案。对国民党来说的话，我们认为新的会期应该以民生法案为优先包括这个核能源能源的一个问题包括因应气候变迁，我们该如何来碳税碳费的这些问题当然还包括非常多大家非常的关切的很多种种的跟民生福利有关的，这会是我们未来修法立法的很大的一个重点。但是非常可惜的，你可以发现从这个会期开始就被罢免的风潮搞得大家都风声鹤唳。我们必须要说，国民党不求战，但是呢，我们也不畏战。意思就是说，如果民进党真的要坚持用罢免的方法让国会重新来做一个盘点的话，那国民党当然就必须要起而应战所以我们目前为止，只要他们能够提出多少名单，我想国民党都会有相关的一个因应。但是呢，我还是认为，身为立法委员，应该是以民生法案为优先否则的话，1年当选，1年罢免，再一次补选，再一次的罢免，然后4年就过去了，这不会是我们人民所需要的。所以我们还是希望朝野，特别是在我们的赖总统在礼拜1的时候会邀请5院院长大家共同来协商。我更恳请总统应该再邀所有3党的主席还有总召，大家共同来协议如何让国会的朝野大家透过协商能够提出大家所关切的民生的法案，我觉得这才是全民之福啦。那高雄最近发生了一件连续杀人分尸案，然后您在脸书有提到说，宪法法庭去年做出的死刑事件案中必须有一致决。那您对于民进党的废死，那你有什么看法？我觉得以这73岁的这个张姓嫌犯，他所犯下的部分真是人神共怒而且现在还有第4位、第5位可能都会一一来做一些出现我只能说，大家对于他的这样行径都是法理不容，而且过去他在职业军人的时候曾经就被判无期徒刑，可是因为可以教化，所以他10年多就出来了，就只关了10年多就出来，然后呢，再一次的犯案，而且是70几岁，然后所杀害都是我们7旬以上的这些妇女同胞让大家觉得真的非常不舍，对他的行径也真的是非常的愤怒。但是呢，每个人在愤怒的过程当中，都会认为说，在宪法条件之下面支持从重量刑。那我只要请问，对我来说的话，就是唯一死刑，没有什么好说的。那目前的宪法来说的话，他还是虽然没有做出违宪的这样的一个决议但是呢要一致决，非常的困难，那根本就是实质的废死。那民进党政府面对于这样子泯灭的这个杀人犯，你真的还是要用这个方法来做解读吗？对我们来说，这个唯一的死刑才是有办法吓阻这样子这个杀人魔的最大的一个方式。偷偷告诉大家，我最近发现了新法宝 Royal Face 逆时奇迹系列，它有活肤露、全效精华，还有精华霜。尤其我皮肤比较偏干，所以我非常的注重保湿。保湿做得好，肌肤自然烹润。提亮肤色更年轻，抚平皱纹超有感，而且气色变好。用心保养，每天都更美一点。美吧。